我私生活混乱，做人体模特时跟人发发发生关系，刚毕业就忍不住了，爽不爽啊？这么多人呀，挣多少钱呀、啊？哎，<laughs> 先别紧张啊，喝口水，最怕是等着吧。 哎，对对了啊，等会儿别进错房间了。今天有一个大人要过来。傅总，傅总，我错了，我错了，我再也不敢了。就是这一只手画的这些赝品、啊。啊啊啊啊啊！啊啊赶紧吧。 先先生，我我我准备好了。谁派、啊、<说>你来的？我，我、啊、是。说。这顶 是不是感动得是这么我我又没做亏心事况且先生你想得真想得真好看。Oh. 先生，你的手好舒服。还是不小接着、嗯、先接着了。 那你可别后悔。这里没有那那个。去死！ 小弟们，小弟们怎么了？怎么哭了？我的错。把画室的监控删了。 是。小结巴，还挺能跑、哦。副总，怎么了？找人。叶医生，我这三个月总是感觉恶心想吐，我这是怎么了？你这怀孕了，你不知道吗？ 我有宝宝了。是啊，孩子他爸爸呢？啊！哎，副总每天找八百个美女来到办公室，也不知道要干嘛。干什么？你再也不记楚了？哎呀，这个臭小子，他终于是开窍了,了。<laughs> 哎，就是他这个角色的体质，我不知道还能不能抱上重孙子了。 董事长，你放心，你一定能抱上小孙的。就是这么多美女，只做你的身体。对对对，我得回去炖点汤，得给她补上呀。走走走，啊、臭臭臭臭臭开始吧。八百标兵奔北坡，炮兵并排北边跑。下一题。父 到底在找谁呀、啊？整整三个月了、啊，整个云城上到六十岁，下到十八岁，全找。你跟我，见吗<心>已经怀孕十三周了。看你年纪还小，要不要留下这个孩子？宝宝，陪妈妈一起等外公醒过来，好不好？ 先生会接受这个孩子吗？别死结啊。现在才清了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到画室来！我已经不做了。我跟你讲啊，这画室里有监控。那天晚上是你，可都在我手里啊！你要是不过来，我脸都给你报多少钱。那天晚上明明是你，你给我下药，下药。 哎呦，我看你、哎、挺享福的。现在傅爷满城在找你，哎，你说、啊，你这都让傅爷念念不忘了、啊，那这个滋味……你不要再说了，他妈狂，你这么硬气呀？今天视频都别删 <laughs> 我害怕不过还好我有备份。哈 <laughs>。 他们都是一伙的，先生是坏人。花姐那边有消息了吗？夫人那边说，那个女孩已经辞职了，什么？你车。 我手疼吗？你混蛋！那天是我不对。我会去报警的，你马上就会坐牢的。 你想干什么？小结巴还挺凶。你怎么了？我我晕车。你要干什么？我不会跟你走的。去医院。是<去>。把手机给我。 有事给我打电话，我马上过来找你。没事了。说出来一直打。天哪，全球限量开豪车，怎么是江小小？<的>啊、毕业他不能买起豪车？一看就是被人包养，瞧他走路那个姿势，是不是？就他这样的，也配到我们美院校花？肯定是被他清楚的外表给骗了。 要我说，咱校花还得生泡沫才对。想想想、啊、你死定了！要不咱把他衣服给脱了，这样、啊、我们也更有创作灵感吧、啊、我我不要、啊！我说要？想不到吧？你就是江小小，<laughs> 没想到我们江大校花。 这么 open 呀？不不不是这样的，我那是正经职业，表面是正经职业，背地里谁知道干的什么恶心坑的。我我我都没有了。难道江同学身材这么棒？什么时候给我们展示展示？这么护着肚子呀？该不会怀孕了吧？哈。<laughs> 老大了！让我们来猜一猜，这、嗯、个野种的爸爸是五十岁的老男人啊，还是十八岁的小奶狗啊？嗯、这么多人啊，恐怕你自己都不知道的爸爸到底是谁。我也军同学，老师，那个啥，你出来一下。 江小小同学，你在校外的行为严重影响了学校的声誉，学校现在决定取消你的毕业资格。老师，我没有，你相信我，我我我只是想赚钱给我爸爸治病。老师相信你是个好孩子，我给你争取了，你做份检讨就能毕业了。我,我没有做过，为为什么要检讨？ 我尽力了，供我上大学都累进了医院，我不能辜负爸爸的期待，一定要毕业。啊啊、我做检讨怎么回事？董事长子，你非要做检十天大补汤，他們好几天没睡觉。爷爷，你能不能别折腾？我折腾自己。 人见老赵那边都四世同堂了，我呢，连个孙媳妇的人我都见不着。<laughs> 我的命咋这么苦？爷爷，他不愿意跟我回来。尊敬的老师、同学们，我为我实习期间不检点的行为检检检，为了拿毕业证，这死结，把交代检讨了，把舌头捋直了再说话吧。 你做人体模特时，跟人发发发生关系，刚毕业就忍不住了，几个人呢？爽不爽吧？那么多,多人呀、啊，多少钱啊？白丹丽，老师你就别维护他了，你还不知道吧？他在外面肚子都被人搞大了。 他在外面肚子都被人搞大了，<laughs> 什么？不知道。你们班那个品德败坏的江小小还怀孕了，绝对不能让她从我们学校毕业。主任，江小小她是好孩子，好孩子，你听我解释。啊，老师，我我不能没有毕业证，我去跟主任解释。 <laughs> 赶紧检讨呀！接着等什么呢？<laughs> 金老师，赶紧吧！说呀、啊，快点儿！赶紧说，我我对我的行为感到抱歉，希望大家能原谅我。不要脸！ 我们大学生的名声就是被你这种人败坏，就是跟你这种人一个学校，真恶心！滚出去吧你！滚！滚！滚！我做错了吗？我是不是想穿这个了吗？来姐，哈哈哈哈哈！ 装肚子了，不会流产吧？哪有那么容易流产？装什么装？啊？求求了少爷，送、啊、我去医务室。 雪，雪来救救我的孩子！有事给我打电话，我马上过来找你。嗯嗯嗯，嗯嗯喂？先先生，求求求你，救救我们的孩子！嗯